我认为我是我们村最帅的男人，是我们镇上最帅的男人，是我们市里最帅的男人。我这么说的话，肯定是没有人反驳我的。我觉得我老婆都配不上我。我反驳你啊！啥你呀？自己看看你长得啥样，像个牛屎一样。什么牛屎？这个你长得才像牛屎，你自己看看啊！我真的是，我这个叫没化我妆。这种叫帅，知道吧？你看，我也没化妆啊。没化妆都比你好看，是不是？别人叫我打你，让我把你打清醒。打清醒，哦，像你这样子的女人，我告诉你，啊，要不是你追我，当初要不是你追我，我告诉你，我跟你完全都没有缘分走到一起。哎，你拍视频就拍视频，你追什么追？明明是你追的我，你看自己追我了，然后不承认，哎，是你追的我。他来追我了，他不承认，现在你啊。说什么胡话呢？啊，我看你就是喝醉了，没睡醒呢。你看，哎，不承认。自己长什么样，自己心里不清楚吗？他啊，追是不我，是要我真的打你才清醒啊？他追我，他还不承认，啊！还我像追我你？这样子的长相，我告诉你，满分10分的话，给自己打9.9分。我老婆呢，留1分给他，啊，0.1分哦，给他留0.1分，因为他这长相真的是，我这朵鲜花插在他这朵牛粪，真的就是这样。我觉得你真的该打哎你，啥该打啊？哎，你老自师己在看这里看，说胡话，什么香花啊？你是香花吗？啊？当初要不是你家我发现了，我告诉你，像你这种女人走在路上，我看都不看你一眼。到底是谁嫁谁呀？我这个男人，我告诉你，走在路上，回头率满满的，十个人有9.9个人回头看我。啊，这么有魅力的对呀，啊，那你怎么跟我结婚呢？不跟那些那村花，是因为你你应该追我被那呀。种村花、镇花、市花哎，怎么我告找诉我你，这种啊？我告诉你啊，因为你追我，不然的话我不会跟你结婚的。明明是你，啊，你追的我。追我的人啊，从这里排到了法国，啊，天，好能追呀你！我真好的，想打你我啊！很难挑啊，挑不出啊。一你。所以呢，我一直单身，然后你一直追我，那是又穷追不舍，又不放的，我能不答应吗？啊？你赶紧出去录啊！我真的忍不住了，等下我真的打你。哼，好老像师跟在你这这里个说的，胡话。你看看你啊，化了一点点妆，我还在是哪那么化的，妆？还是那么的丑，我这个叫啊，素颜，你这个。如果不化妆呢，真的是没法看。这你没用，你要你是看多挣点你，钱，多给我买点护肤品，我自己这么黑吗？作为一啊，个女就人，是你没用啊，还丑，丑人多作怪你，手这么黑，然后脾气还挺大的，滚！动不不要动在你这里看说胡话了，踢我啥的，哎。我觉得这样子的女人真的配不上我，配不配上不就上离我。婚啊！啊，我跟你离了，我告诉你，哎，你是找你不看，到老婆的，要打光棍了，你想好了你。当初追我追的不放手，现在生小孩了，啊，知道我这个人是一个负责任的男人，他才说分手啊，说离婚，啊，真搞笑，现在才说有什么用啊？早说有什么不说啊？哎。